接下来，行吧。一道菜式要色香味俱全，每一个环节都不可以掉以轻心。我作为行政总厨，要求很简单，只要翡翠轩出品完全无懈可击，不能有半点瑕疵。大家知不知道？知道了。这一季我们推出几道新菜式，第一道是龙皇夜宴。 大家来尝尝。好。好吃啊，好吃，不错啊，好吃。哇，好香啊，龙师傅！我还以为你不来呢。怎么会呢？我特地给你找盘子，所以才来晚了。龙皇夜宴当然是要在海上了。不要再说了，替我试试菜看看行不行？好啊。 好吃啊，特别好吃。每次试新菜都要苏试过，金哥才会放心的。可能是我的舌头了得呢。每次你说好吃，都很受客人欢迎。那我不是幸运星，而且还是翡翠轩的幸运星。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你们忙你们的吧，我也该出去了。林先生、林太太、蔡先生，欢迎光临。李先生这边请。好，谢谢。林太太，要不要把冷气开小一点？好的，谢谢。麻烦你啊，肉。 OK。诶，真行啊！连我最爱喝的碧螺春你们也知道啊。我们经常看林先生的饮食节目。好，果然是招呼周到啊！这叫够专业，够细心。不要夸坏我的员工啊！哎，周先生。啊，黄筹饮食集团的大老板亲自来试菜，今天的菜式一定是极品了。走。龙师傅是周先生的爱将，他为翡翠轩拿过不少奖，厨艺一定超水准的。就算你们不发帖子，我也不请自来。最要紧的是你们赏脸。不过嘛，Golden来了之后啊，我的腰围啊粗了几。 这道菜会更加名贵。看看，只是鲤鱼啊？没错，这道叫鲤跃龙门。喂，把路边摊的焖鲤拿到酒店卖，倒是很有创意啊！官大人，相信其中一定有巧妙之处啊。
鲍鱼、燕窝，还有金箔。来，咱再试试。好，好吃啊！鲍鱼跟官燕的确是味浓有嚼劲，一个是清淡而软绵，这两种材料的对比其实很大，可是入口呢能够融化成一体。龙师傅，你的确是个巧手啊！千万别错过鲤鱼。鲤鱼虽然目前正合时令，可是我看还不如……真的是很好吃啊！是吗？尝尝。好吃好吃，给我来一碗饭。好的。我真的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鲤鱼啊！龙师傅有什么秘诀？焖的火候很重要，不能够太久。最要紧是找一条肥美的鲤鱼，先把它煎封，它的肉质和鲜味才能够保存。这种技巧人人都知道。哦，说起来好像很普通啊，可是要100%一点瑕疵都没有的火候，哈哈，难了。能够把一条平凡的鲤鱼弄得比鲍鱼跟官燕还要好吃，龙师傅，你的厨艺真的已经达到了画境，简直无懈可击。有林先生这样的品评，我想这道菜一定会礼乐龙门，身价10倍。好，没错没错。各位，辛苦你了啊！我准备把这2道菜作为我们下一季的主菜。真的是没话说，当今厨艺界，说到技巧，我看龙师傅应该是No.1呐。蔡先生过奖了。哎，难道真的没有人能够成为龙师傅的对手？没有人能够跟他比试一下，一分高下吗？师傅，请。色泽分明，有巧手的雕工，卖相真是一绝。慈禧，这道菜叫什么名堂？叫龙凤呈祥，师傅。能够把一块嫩滑的豆腐雕龙雕凤，是要把切菜的刀工转移过来，包括刮皮、削片、切丝、半月切、扇形和长片旋削。凭你的刀工技巧，就知道你的基本功是无懈可击呀。豆腐2淡，但是高等先以卖相刺激食欲，第一步骤已经很成功了。左边是窝麻鲍鱼汁，右边是龙虾膏和蟹膏煨成的上汤，使豆腐的味道更为浓厚鲜美。家常菜的材料配上等的上汤，的确起了化学作用。我看见这道菜今天食欲特别好啊！谢谢师傅。文瑶，该你了。原来是豆腐的香味儿，比京都南禅寺的山水豆腐还来得清香啊！今天我这道菜叫炖豆腐。炖豆腐很有创意啊！用大量的黄豆，逼出豆腐原有的豆香和鲜味，的确有心思。汤也很鲜美啊！我是用低价鱼熬成的。低价鱼，那豆腐不会沾上腥味吗？马友似乎早有准备。豆腐粽，这样包封起来有炖上炖的效果。豆腐既可以吸收竹香和荷香，也可以避免跟鱼汤过分的接触，延续它原有的鲜味，真是一绝呀！可是这样炖豆腐，不怕火候过久？有可能。如果豆腐太老的话，这道菜就会失败。是猪网油。真是大胆。很鲜，很滑，很浓郁的豆香，是豆腐真正的原味。最特别的是，还有一股酒香。这块豆腐没有炸过，猪网油的焦黄是因为撒上酒，用火烧。不经油炸的豆腐不会沾上油腻，可是又能保持里面的嫩滑。这种烹调方法非常有创意，
最重要的是带来一种馥郁的酒香，吃起来除了鲜嫩滑之外，还把豆腐升华到一个醉人的境界，真是一世难忘啊！师傅太过奖了。师傅今天特别欣慰，因为我有2个徒弟学有所成，甚至是青出于蓝。在我众多徒弟之中，此心以技巧取胜，堪称是完美，完全是无懈可击。而马友，你以天分取胜，创意极高，所以千万不要埋没你的天分呢。是，师傅。进来。娄先生，又在想新菜式啊？对了，才哥说徐太太明天晚上那2桌菜想改2道菜，因为其中有客人对海鲜敏感。你看看。其实这么简单的事情，让阿彪搞定就行了。今天那2道菜很成功啊，怎么你好像很不开心似的？你说呢？我每次设计新菜式都是你第一个来试，那些食家说我是厨艺界的 No.1， 你怎么看？我只是爱吃，不太懂得评分。可是周先生是个能干的人，他让你担任翡翠轩行政总厨，已经证明你的江湖地位了。哼，你这么会说话，可以跟蔡先生比美。我也想做食家。喂，明天晚上我们找点好东西吃吧。我知道你放假。我节食。其实你想吃清淡一点呢，还是想推掉我？你说呢？我想吃清淡一点，我吃柠檬。其实你这么风趣，应该有很多女孩子喜欢你啊。哎，话可不能反过来说啊。我喜欢的女孩子不多，只有1个。你什么时候不用节食地通知我，我随时奉陪。